我们看第9章最后一段。The animals were enormously relieved to hear this. Enormously 就是非常大地，大大地。Enormous 巨大的意思，加 ly 大大地。Relieved 就是疏解松了一口气，大大的松了一口气。为什么？因为他们听到了Squealer 跟他们报告 Boxer 临死之前受到的照顾，所以他们松了一口气原来他不是被送去屠宰，那是最残忍的事情。那 Boxer 对动物农庄的贡献最大结果他的结局这么的悲惨的话，那动物没有人敢做了，所以他们觉得嘎仔relieved。And when Squealer went on to give further graphic details of Boxer's deathbed， 先讲到这里这是指说这个 Squealer went on 继续叫 go on， 继续来提供 further 进一步的 graphic 就是生动的非常生动的graph 其实就是图片那如果有这个文字，然后又有就加上图片的话好像活生生的呈现在你的眼前，叫 graphic。那如果你有在听那个时事的话，英文的这个媒体他们在播放比较令人触目惊心的画面时，他们都会先警告你，接下来的东西有 graphic 的东西然后请你要小心小朋友不要让他看到，因为可能有流血啦枪击呀再来 detail 指的是细节那他讲得非常的生动，提供各种细节，例如他当时他的状况怎么样，他说了哪些话，旁边有多少人讲得非常详细。Deathbed 就是说他临命终时躺着的那张床就是他的病床前各种的细节都跟他讲出来了。好，他还有讲哪些 ？The admirable care he had received 是右刮弧 ，he 左刮弧，打箭头给 care。那 admirable 这个介绍一下 ，admire 是它的动词形那 admire 是崇拜。那这个 admirable 是说非常的 amazing 惊人的。那中文的习惯用语是说他接受到无微不至的照顾了他的这种 care 受到的照顾呢是非常令人赞赏的。哇，竟然受到无微不至的照顾这是好的方面的赞赏这种惊人的不是负面的，是好的。那这个形容词子句修饰 care And the expensive medicines for which Napoleon had paid without a thought as to the cost。 好，这副词子句到这边结束这个昂贵的药钱for which 这个 for 呢，事实上要跟后面那个 paid 搭配 ，pay for 有没有？花多少钱买了什么东西，用 pay for。那拿破仑呢，为他付的这个药钱之昂贵是连他想都没想过这个就是为了要救这个 Boxer， 他吭也不吭一声的 ，without a thought 根本没有想过，没有一点想法。as to 是关于这个片语，就是关于的意思，about 的意思。关于这个价格的方面，他想都没想过他太贵了会不会花我们太多钱不会，为了要救他那么这个是副词子句，接下来是主要子句当前面那个事情发生了，然后主要子句怎么样呢 ？Their last doubts disappeared， 他们最后的这些疑虑都消失了，这是主要子句。这个整个句子的主讲就在这里。And the sorrow that they felt for their comrade's death was tempered by the thought that at least he had died happy。那 that 要左刮弧一直到 death 右刮弧，打箭头给 sorrow。他们对于他们同志死的这个悲伤呢，
主词是 sorrow，was tempered 减轻了 ，temper 就是减轻 ，ed 是加的啊，它是 pp。被什么减轻呢 ？By the thought， 由于想到这个事情 ，by the thought 什么想法呢？好，这个 that 呢引导的是一个名词子句啊，当成 thought 的同位语。这个 thought 就是后面这个 that 引导子句的内容啊，同位啊，这两个其实讲的一样的事情。至少他死的时候是很快乐的哈。好，第二段 ，Napoleon himself appeared at the meeting on the following Sunday morning。他自己呢出现在隔周礼拜天的会议 ，and pronounced a short oration in Boxer's honor。他发布啊，宣布 pronounce 是非常正式的一种宣布，好像法官在判刑那样子。oration 啊，这是致辞。In Boxer's honor 是片语啊。就是说来赞扬、推崇某某人啊 ，honor 就是荣誉嘛啊，来纪念他。他啊，就是有一篇简短的致辞，来赞叹这个 Boxer 的成就以及贡献啊。It had not been possible, he said, to bring back their lamented comrades' remains for interment on the farm。他说这是不太可能的啊，就是要这个把他们非常哀伤的这个同志的 remains 是他的遗骸带回来 for interment 就是埋葬土葬哈，埋在这个洞呢，这是不可能的啊。But he had ordered a large wreath to be made from the laurels in the farmhouse garden。And sent down to be placed on Boxer's grave。不过他有定了一个很大的花圈 ，to be made 啊，使这个花圈被做。这个花圈的材质是哪边的呢 ？From the laurels 啊，就是那种月桂冠那种树啊，桂冠。我们说什么桂冠诗人啊，跟这个有关系啊 ，laureate 啊，桂冠这种树啊，做成了花圈。这个树啊是种在农舍的花园啊 ，and send down 把这个花圈呢送到这个 Boxer 的 grave 是坟墓啊，在那边放置叫 place， 被放置在那边。And in a few days' time, the pigs intended to hold a memorial banquet in Boxer's honor， 为了要纪念 Boxer 啊，他过几天这猪呢。Intend 就是想要，就是 want 的意思啊。Hold 举办，memorial 啊纪念的 memorial hold 这是什么纪念馆呢？啊，那这个字跟什么字有关系 ？memory 啊，让它存在我们的 memory 当中啊。Banquet 就是类似我们说的喜宴呢，宴会啊。Napoleon ended his speech with a reminder of Boxer's two favorite maxims。他最后的演讲是怎么结束的呢 ？Reminder 就是他会提醒你的一个人或是事物，比如说他讲这个话我们就会马上想到这个 Boxer， 那这句话就是一个 reminder 意思是说这个东西会提醒你想起某件事情。那他有最有名最喜爱的两句箴言 ，maxim 这是箴言，很短。讲出一个真理出来的。那一讲到这个，大家就会想到这个 Boxer 就是 I will work harder 我会更努力工作。And the comrade Napoleon is always right。拿破仑讲的话都是正确的好，这个 Maxim 他再重复这个就是要补充说明了。这个英文的修辞都是这样他讲到这个 two favorite maxims， 然后你要再详细说明，你就在后面再补一个字是 one 呢还是 maxim 然后再用一个形容词子句来修饰这个 maxim， 它达到一个效果，就是来补充一下这个箴言的内容，或者是说它的使用用途。Which every animal would do well to adopt as its own。如果呢，动物每个动物都可以把它 adopt 就是使用采取，大家都采取Boxer 这种箴言当成他自己的座右铭 motto， 那么大家都可以
做得很好，跟 boxer 一样棒啊。所以这都是他们要操纵这些支持者哈，操纵这些被他领导的人讲的话了哈。所以呢 ，on the day appointed for the banquet， 这个 appointed 下面写 pp，appointed 左刮弧 ，banquet 右刮弧，打箭头给 day 啊。这个其实前面省略了啊，子句的简化到最后剩下分词啊 ，appointed 被指定的那一天，指定呢来。办这个宴会的那一天 ，a grocer's van drove up from Willingdon and delivered a large wooden crate at the farmhouse. Grocer 就是卖杂货的杂货商的这个箱型车开从 Willingdon 一直开上来，送货叫 deliver 送货的时间叫 delivery time。Deliver a large wooden crate， 这送了一个木箱子来 ，crate 就是箱子，木箱。That night there was the sound of uproarious singing. Uproar 它的名词是说喧腾名词加 ious 是变成了形容词喧哗的。像我们台湾的 KTV 就可以用这个字，到处都有。唱得好大声，他晚上就听到这种声音which was followed by what sounded like a violent quarrel. Was follow 是紧跟着这个唱完歌紧跟着就是听起来好像非常剧烈的争执violent quarrel and ended at about 11 o'clock with a tremendous crash of glass. 这个怎么结束？大概11点然后 with 加一个状态 ，with 通常再补充一个状态，详细说明一个状态。好，结果是一个 tremendous 是巨大的 ，crash 是碰撞这个字也很重要撞车、坠机或者说相撞或者是什么东西碎，crash of glass， 玻璃的撞击声很大声。可能喝醉酒了啦这个猪呢学人一样喝酒了，已经堕落了。No one stirred in the farmhouse before noon. Stir 就是本来的意思是什么？搅拌或是骚动，那边动稍微动，就是起床如果说这个人睡死了，一动也不动stir 没有人在那边好像有起床的迹象在中午之前当他睡到中午喝醉酒嘛。宿醉on the following day 隔天，那很多人在写作都会写 tomorrow 隔天的时候，其实要用 following day tomorrow 是以现在时间为基准那这个 the following day 是以当时说故事的框架的时间为基准这个大家弄清楚。And the word went round， 这个消息就这样传了 ，go round 这是 go around， 消息就这样传开是说 that from somewhere or other。这个一个片语是到这里somewhere or other 不知道在什么地方 the pigs have acquired the money to buy themselves another case of whiskey. Acquire 就是取得 got 的意思他们得到了钱来买他们需要的另外一箱的 case 就是一箱的 whisky 威士忌酒。那之后第10章就开始写动物就是猪。其实跟人没什么两样的当初他们要推翻人类，也是本着一个动物一律平等的这个理想，就好像共产主义，大家都一样共产，它也是一个理想但是共产主义的国家到最后都变腐败，因为领导人权力太大，所以这个小说就是要讽刺共产主义一个很好的理想，却因为领导人的这种腐败贪污等等，使得这个制度完全的瓦解。好，今天讲到这边。